要知道，美国作为全球综合国力最为强大的国家，麾下除了拥有 F22 和 F35 两款五代隐身战机之外，还拥有多款先进的四代战机和强大的运输机团队，比如说 C-17、C-130、B-52、B-2等先进军用飞机。当然 ,F15 是该国麾下一款颇具传奇色彩的战斗机，甚至被外界称之为不败战神。要知道 ,F15 属于美国麦道公司研发的超音速喷气式四代战机，在1976年正式服役空军部队，造价大约在3000万至5000万美元之间，而且在 F15 基础上还衍生出了多个版本，甚至还外销至以色列、日本、韩国、新加坡等多个国家，可以说是美国空军的王牌武器之一。据悉 ,F15 采用金属半硬壳结构，采用切尖三角翼翼形设计，搭载两台 F110 涡扇发动机，其中 AC 两个版本为单座布局， BCD 为双座布局。该战机最高飞行速度大约在 2.5 马赫，最大航程为4600公里至5700公里左右，作战半径为1900公里左右。此外 ,F15 拥有11个导弹外挂点，载弹量大约在7300千克左右，能挂载 AIM 系列空空导弹和 GBU 穿透炸弹、普通航弹等多重能力的导弹。为何这样一架战机被称之为不败战神，甚至美军扬言服役45年从未被击落？根据了解，按照美国军方的说法， F15 服役数十年战损比高达104比0，也就是说该战机从未被击毁过。可是这一说法却与中东国家的说法有所不同，其中在1978年伊拉克宣称曾经击落一架 F15， 并且坠毁在伊拉克的西部地区，可是最终却没有拿出任何坠毁的证据。随后在1981年叙利亚战场又扬言使用米格25击落了以色列空军一架 F15， 为此同样也没有任何实质性证据。可以说中东国家一直宣称击落了美军 F15 战机，但是却从没有任何被击毁的证据，为此也无法怀疑美军所谓的104比0的战损比。当然，面对中东国家对美军 F15 战损比不同的说法，似乎可以认为是故意彰显本国实力。可是外界一直清楚，中东国家的实力远不如美国，毕竟后者属于全球头号强国，而且中东多个国家均是美国的盟友。因此可以说，美军的说法经得起推敲。如果中东国家确实击毁了 F15， 至少应该拿出相应的证据，不可能仅凭一句话就证明 F15 被击落。同时也能看出，凭借中东国家的实力，想要击落美军 F15 似乎并不现实，毕竟装备水平实属有限。为此，这也是 F15 被称为不败战神的原因所在，毕竟服役数十年，没有任何被击毁的证据。